大家好，大家好，无强不是好。哎，和平你好，各位观众好，你们现在收看的是《明镜兵这部》的节目啊，《明镜兵这部》的节目是陈小兵博士做的非常成功的节目，所以他在他的这种取得成功的基础之上啊，我做起来老是有观众觉得不喜欢，不喜欢。啊，没办法，而且上个星期造成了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我在节目中间不断的啊，请吴强博士快点讲，快点讲，所以我们的观众就很生气，为什么要这样啊？啊，不知道有一个编辑部的秘密，编辑部的秘密就是我们的生意朋友好几个，但是呢，有时候时段的安排的问题啊，就会变得特别的紧张，一紧张，一个节目啊还没有做完，后面的节目在外面在等。必须快一点，快一点，快一点，所以我向这个我们的观众表示道歉，那么向这个吴强博士表示道歉，希望今天的节目不是那么紧张。不过我们讲的这个话题还是有一点的紧张。那么拜登总统宣誓要保卫台湾，我也不知道他老人家是口误还是要平衡几个星期之前讲的，他和习近平之间台湾有一个协议，我不知道吴强博士您怎么看？我也不知道他几个星期前跟中国的国家主席到底谈了什么。那谈了这些，从新闻公报当中我们看到的，当然是我们过去做的评论，是最近一年以来第二次的这个电话通话当中，我觉得是蛮重要的，互相稳定、互相联络、互相知道对方还在啊。我觉得上次的谈话其实主要是这个。那下一次，整个外交部，整个中美外交，国务院都其实都在围绕着年底的一次视频会议在努力。视频会议其实对我们来讲，对我们现在的5G 时代来讲，和平，我们应该觉得很简单嘛，是吧？我们天天都在做视频的对话，为什么对领导人来讲这么复杂、这么难、这么费劲呢？所以我也不理解这个事情。我们相信这困难当然不是技术上的，中国现在有后发优势。5G 是全世界走得最早的，但是为什么在领导人之间的这种对话又那么难呢？要人跑来跑去，然后互相的诋毁、互相的宣传、互相的这种，变成这么一个困难的事情，我觉得是不可思议的。所以在这意义上讲，我们现在所讨论的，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个拜登的现在这个讲话，我觉得，一点不奇怪，一点不奇怪。某种意义上讲，从79年1月1号《台湾关系法》签订以来，我觉得这个讲话是一个很自然的事情。从我们学法律学，对，我是有经济学的学位，有法学的学位，有政治学的学位，我有所有这些学位，社会科学的学位。那么，我看《台湾关系法》。台湾关系法也是我长大以来我们就很熟悉、很了解的一个法律。在中国国内当然宣传的不多，但是我们都了解的很，不能再。它不是一个很长的法律，它是一个很短的一个东西。在中美建交的同一天，它就通过的这个美国国会通过的这个法案。对，就是台湾关系法的第二条、第三条，我们都很清楚，它实际上是把中美关系从1979年到现在，它规定得很清楚，就是第一，中美关系实际上是建立在不破坏台湾海峡现状的基础上，这是前提。其次，第三条讲得也很清楚，美国总统和国会会因为台湾海峡的现状被破坏的情况采取相应的行动，这当然是一个很模糊的。那么目前为止，目前最清晰的确实是拜登总统对于这个应该采取行动，很明确的提出来协防。那么这个是他基于台湾关系法所提出的一个当然的一个反应，基于台湾关系法1979年1月1号所通过的台湾关系法96届美国国会国内法所通过的这个法案，然后基于台湾海峡的状况，基于中美关系的前提可能被破坏所提出的一个反应。那么从法律上来说，拜登总统所做的是根据法律来，根据
我们所有人，我们所有受的社会科学教育，所有法学教育，从希塞罗，从罗马以来到现在，我们所受的法学教育，政治家都做的一个很自然的反应。那么，这是拜登总统在目前所对中国、中美关系、对台湾海峡的变化可能引起的中美关系的可能的变化所做的一个去模糊化的反应，确实是去模糊化的反应。就像我们去年在谈论蓬佩奥国务卿，对不起，哈哈哈，蓬佩奥总统这个话，可能很多这个他人喜高兴欢死听。了，他高对兴对死对，了，哎，谈都，高兴死了，我们听众，要不这是我你口现误在啊，这是口变成了叫捧粉，捧粉。啊，没，这是我口误，这口误，我一定，我们一定把这些录到里面，不要剪掉。但是我相信这是一个这口啊。这个蓬佩奥国务卿在去年对南中国海问题所做的一个去模糊化的一个策略的一个继续，对台湾海峡，实际上对台湾关系法以及对中美的三个联合公报，就是都是统一的。然后他做的对目前形势的一个判断，然后他是对美国国内，他是在 CNN 的一个公众。一个公众的一个反应上面，一个会议上面所做的一个反应，那么我相信这是一个很诚实的、很合法的、很合乎目前政治形势危险性的一个判断。那这个判断我们能够判断的就是，它确实在中国、中美在台湾海峡目前情势下所做的一个承诺，这个承诺。是，我相信北京没什么可意外的。这是在1979年或者1971年以来，都是一个当时中美关系的一个基本的一个判断，没什么可意外。这对中国人民来讲，对这些小粉红来讲，他们会大惊小怪。但实际上，这是我们业内所有了解中美关系、了解国际关系、了解全球政治任何国家人都熟悉的常识，没有什么。现在是做出适当反应的时候了，那么这个反应时候也是在一个很自然情况下做出来，这是种瓜得瓜，种豆得豆，一个很自然的一个东西，我觉得没什么可意外的。一切都归功于伟大的中国，他们在过去几年所做的这一切。好。那我再想请教你一个小问题，就是这个美国的驻中国的这个准大使啊，他在参议院进行听证会的时候，发表了一系列非常凌厉的抨击中国的话，原就是说，你这样的大使是到中国去当大使，还是当战士啊？也跟中国外交不一样的是学战狼吗？那么您觉得他是为了让这里这个参议院这个通过，还是呢？那是整个的反映了中国的美国的这个外交政策。对这个和平的问题非常好。秦刚在2个月前，其实1个多月前，赴美就任前，我跟邓小平的谈话，我们节目就在讲一个类似的一个问题。秦刚赴任，事关国体，事关国体，national prestige，或者另外一个发音，national prestige，或者是这个。Cocato 国体。那么，伯恩斯这个讲话，我相信是其实是一个对应的讲话。他是在秦刚赴任中国大使，在解决国体问题。这国体问题，很多观众一定不明白。我期望所有观众都去翻回去1915年到1916年，什么叫国体问题？把这问题来搞清楚。什么叫国体问题？Concato，国体问题就是我们的顾维钧，1915年去赴任驻墨西哥大使，然后转任驻美国的公使啊。当然这个时候只有公使，没大使啊。公使我们知道就大使他所担负的历史使命，秦刚所担负历史使命。那伯恩斯在目前他的表态，其实我觉得，确实是一个对应的一个，他在没有赴任之前，其实是对于
中国的国体问题的一个评论，知识体大，知识体大，我觉得这是最主要的问题，实际上是中美关系现在所面临的最重要的问题，就是19届六中全会前夕以及20大前夕前一年夕啊，那么伯恩斯这个未来要到任的美国驻华大使，他所面临的最关键的一个历史任务，对中国的国体的变化，他所做的一个反应，这跟1915年到1916年美国这个，比如说蓝心国务卿以及对华驻华大使所做的反应是不一样的，他们当时是希望。他们当时的态度基本上跟日本的态度是不一样的，随你便吧，啊，就是你这个袁世凯，你爱干什么干什么，是这么个态度。那现在我们看这个态度是不一样，跟日本当时对华的态度是蛮相似的。我们现在看到的美国对华的态度，伯恩斯对华的态度。这个基本上我们可以比照1915年到1916年，日本对中国的态度，那这个态度，我觉得就是一个国体的对中国国体变化的一个态度，知识体大，中国的国体的一个 kakato 的一个态度。那么这个态度是很严肃、很认真的。我相信在未来的1年到20大，会有相当的一些效应。这个效应如何我们不知道，但是这是一个美国现在在扮演日本当年对袁世凯政府的一个态度，我觉得这是最主要的，他在发出一个这种负责任的一个声音，剩下的就是中国的未来1年的变化能否按照预期来变化呢？我相信他会。认真的来理解伯恩斯的一个说话，这是中美关系未来，我相信就跟中日关系在1915年到1916年初到1916年6月份发生的所有变化相类似的，我觉得这是最主要的，这个不矛盾，一切都不矛盾，现在不是平常时期，现在一切都进入非常时期。好的，那么非常时期还有一个非常啊，就是11月份的时候，中共19届六中全会要开，六中全会开会不会产生台北的人事变化，我们先且不说。那么最重要的关注点还是历史的决议啊。那么这个历史的决议啊，请我们编导换一个标题啊，就是我们要讨论六中全会的这个历史决议。那我得到一个消息啊，在我的个人的频道里面呢，我做了一些这个背景性的介绍。这个决议的起草啊，应该是非常的关键、非常的重要。1945年的主持这个历史决议的起草是任弼时啊。那么，在这个1981年的啊，邓小平的历史决议主持起草的是邓小平。啊，执笔的啊，真正参与的是胡乔木啊。那么这一次的历史决议，按照党的体制的分工的话呢，是王沪宁啊。但是我得到的比较可信的消息，王沪宁被靠边站了啊，他没有主持六中全会的历史决议。那么我这个消息应该是有一定的可信度啊。那么这个说是黄宏明呢，来主持这个历史决议的这个起草。对这样一个消息，您惊讶吗？我不惊讶。为什么不惊讶？我告诉我们的观众，在之前的节目中间啊，这个吴强博士就也不是暗示，他就直接讲啊，王沪宁的历史的任务好像阶段性完成了，是不是类似有这种话呀？记得吗？记得，当然记得，我对每句话都很记得。所以你不惊讶，你为什么不惊讶呢？能不能简单讲几句？因为这次六中全会的决议，我们知道跟6届七中全会或者11届六中全会的两次决议性质都是不一样的，形式和性质都不一样。前两次决议都是自我否定的，然后呢，通过自我否定的批判，然后选择了一个，对组织会议的领导人、领袖采取了一个肯定的态度。啊，先否定再肯定，
然后确立了一个拨乱反正的路线，六届七中全会是确立了一个七中全会，一个七大啊，对不起，七大的一个马克思中共化，实际上是毛的绝对主义权威的地位。那么11届六中全会同样起了类似的作用，是在纠正毛主义的执政30年的路线，然后确立了邓的一个实用主义的改革开放的一个路线。那么这一次，我们知道是不一样的，它不是自我否定的，对过去路线的一个批判否定，它实际上是对现有领导的一个自我否定，他没有那么大的能力对邓小平的路线做一个全面的否定，他没有办法，没有能力。如果自我否定，那实际上是对王教授的自我否定。王教授从九，我记得他是93年、94年啊，93年、94年就到了中央那么，知识分子再堕落，我也不觉得他能够主持一个决议来否定他过去的将近30年的路线，这是最关键的。他没办法做一个对自己过去将近30年的路线的一个自我否定，这个事情由别人来做比较合适一点。这是一个自我肯定，自我肯定的意义，那么他实际上已经是相当客气的一个，相当媚俗的一个决议啊，它就是一个自我肯定、自我吹捧，为未来的连任，它是一个关于国体的改变的国体 （Republic） 啊，对于国体的一个改变的一个决议。那么，我相信任何有基本底线的、有共同底线的这个知识分子来讲，这都是很难以接受的。这是一个自我，我不觉得王教授，我们那一代，我看着王教授，我读过王教授所有论文、书籍，我从80年代就读他的东西，他做王莽佐的学生的时候也读过，我们在这节目当中，我在自己的这个分析当中也批评和分析过他的所有东西，他当然不是一个自由主义者，但是还是一个儒家主义者，我觉得还是一个儒家的知识分子，不管怎么说还是儒家知识分子。那么做这样一个自我否定，我觉得是很困难的事情。那么这个事情确实是这种自我肯定为未来的这种 lifelong presidency 做一个决议，这个是很难有一个正常的一个政党，正常的一个非民主的，比如说我们知道是六届七中全会也是旷日持久的一个讨论，旷日持久讨论几年，在抗战时期都在讨论，把所有的这个地方的领导将军都招到延安做讨论。那么11届六中全会我们知道也是11届三中全会开始，从真理大讨论开始，那么在六中全会前也是讨论了很久简直是一个变相的七千人大会，把中央党校那帮学员都找出来一起讨论，其实是一个另类的七千人大会然后做一个讨论，党内的民主，但这次没有任何的这种民主的讨论形式上的上传下达，谁敢说 no？没有，我都听到一些分子，没有人说敢 no，那么没有任何的民主的公开的讨论，吸取党内的党外的意见，那么，这还叫决议吗？我很怀疑，这还叫决议吗？我很怀疑，这不叫决议，这跟过去两次的决议都不一样。那么在这意义上讲，我相信这个决议的历史使命真的是很有限的，它不是前两次历史决议的一个意义，所以它最后陷入到一种 political clash 政治客气，它陷入到一种政治客气当中。这种政治客气到，也许只有我们当年福州新华书店的经理黄坤明同志来胜任，我觉得比较合适。我以前很喜欢在80年代的时候，很喜欢在福州的新华书店买书。那时候可买的就一个书架，其他书架都不可买，只有一个书架可以看，可以买。我每周去一趟，
在80年代的时候，我还是小学上，我还是小学生的时候，那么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适当的一个安排，好。这个历史决议啊，你一下子顶到了关键的地方啊。实际上，在今年年初的时候啊，我们就在这个跟西方的媒体啊，就在一些记者在讨论，他们就问啊，有没有历史决议？我说我不知道，啊，完全不知道。因为按照我的理解的话，正如你讲的，如果真要搞这个历史决议啊，就要找什么青年理论家啊，什么老年理论家、中年理论家，酝酿一下，讨论一下，然后党内党外制造一种气氛。啊，好像我们要形成一个什么决议，哎，这一次呢就跟这个政治局开完会，我们要开会了啊，我们要通过历史决议，我们才知道最好确定有这个历史决议，因为北京小道消息很多啊，没如果官方不最后公布的话，我们不是不能确定的，对吧？但是这一次的这么大的一个历史决议，而且涉及到100年的大事情，啊，是跟一个会议好像通知我们开会一样的，就这么简单。那我就请问一下呀，就是说这个历史决议，按照您的想象、理解或者推理，它包含一些什么内容？它会不会改变一些说法？比如说六四啊，是邓小平干的吧？对吧？是不是他老爷子干的吧？他老爷子甚至还有一点暧昧的态度，甚至传说还有一点反对的态度。你觉得六四的事情他会啊有不同的说法吗？文革有不同的说法吗？三反五反啊，大跃进有不同的说法吗？延安整风有什么不同的说法吗？啊，江西出来这个北上抗日啊，北上抗日有什么不同的说法吗？台湾问题有什么不同的说法吗？您觉得有没有一些新的东西出来？我觉得不会有任何新的东西，就像我们过去曾经讨论的，在年初所出的中共简明党史教程啊，我们通常把它形容为，这个部联共简明党史教程一样啊，这个三分之二其实都是在谈18大以后的历史，三分之一才在谈过去，三分之一当然也维持了一些旧的历史决议的一些说法。但实际上也做了相当多的历史虚无主义的一些修正，那么我也不认为这一次的决议会有任何新的说法，它不会有很多的变动，基本上可以从我们年初讨论的这个中共党史简明教程这个里头可以窥端倪，可以窥端倪，它对文革。也许是也是表面上否定，实际上肯定的一个做法啊，还是在谈这个艰辛探索，在谈这个毛的这个个人错误，他也会谈毛的个人错误啊，然后来区别现在是新毛主义，实际上是不同的，实际上不会搞这种大运动的办法方法，而是要谈一个以法治国，要谈一个。这个拜占庭主义的一种方法，我觉得没有任何的新意，没有任何新意的意义上也是在谈，一方面是政治信号其实都已经渗透了，这个体系就像当年的海德格尔，您知道，所有观众也都知道，对吧？海德格尔当年，他实际上是代表了当年最大的政治想象力，当年最大政治想象力，其实没有什么新的东西，我也不认为现在有任何新东西。我们上一周节目还在谈张春桥，我们在对比王教授和张春桥，那么就我对比的意思是说，现在在思想、在意识形态、在党建理论上面，其实没有任何的政治新的想象力，这是一个。第二个。没有政治想象力，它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实际上，它的整个叙述上面其实是相当的贫乏。它不是说做自我否定，它没有必要做政治上的创新或做概念上的理论上的创新，没有意义。它只是做一个自我肯定，只是为了三任、四任做准备，甚至更长任期做准备。那么这种准备，这种国体的变更。更多的，他是采取一个中国人传统的智慧，一种暗度陈仓的方式，啊，他会比1915年、16年会更谨慎一点，不会轻易的来称帝。但是，
党的崇拜，按照格兰西当年的一个评价，政党的崇拜，列宁主义政党崇拜，在现在其实已经变成一种君主的崇拜，这是很自然的一种过渡啊。那么这种自然过渡情况下，他不需要做更多的解释，只要把一切的注意力放在党本身这种图腾的一个建立和叙述上面就足够了，足够转化为从党的崇拜变为一种君主的崇拜。这是格兰西，我们知道易贡当年30年代被墨索里尼政权关起来的易贡总书记，也是最伟大的这个社会主义理论家，对斯大林主义以后的这个共产主义体系的观察啊，那么我们现在看到的其实就是这么一幕，这个决议它实际上就是在转化这个问题，把政党的崇拜怎么样转化为一个君主的崇拜，这是格兰西或者换句话说90年前的一个理论的一个分析的一个标本。那么在这意义上讲，我也不相信他有任何的新意。就好像我们看中国过去40年或30年的资本主义，基本上是一种山寨的资本主义，它没有任何新意。它没有，它就好像我们在过去30年，我们看到的一切有创造力的人物，艾薇薇啊，有艺术界的艾薇薇啊，或者是这个任何我们知道的公认的这个科学界的、文学界的。或者说我们大学里头的，比如说我们清华的啊，比如说我还可能有点创造力啊，我的朋友，比如说陈耀教授还有点创造力，还有很多其他的这些都有创，只要你有创造力，其实你就有点不一样思想，你们都会清除掉。这是一个相当贫乏的一个意识形态相当贫乏、创造力相当贫乏的一个时代，所以它的结果，它只是在重复我们格兰西当年所做的这些分析的一个继续，他在再现这些东西，这就是把一个政党崇拜转化为一种君主崇拜，然后来完成这种14亿的两脚羊驯服的一个 mobs 他所能够做的一切。OK，那这是我们想看到的决议，他所想达到，他不想否定，否定是很困难的事情，他的任务是很有限，非常有限。他不想否定，所以这是我刚才说，这是一个克西，它是一个克奇，它是一个很媚俗的东西，是黄春明所能做。黄春明能做什么？他是一个新华书店总经理，80年代的时候，他就是新华书店的经理。我当时去福州的东街口书店，每周去周末去一次书店，去看一下有卖最近翻译了新出了什么什么书。我们在那时候新翻译一些外国文学还是很重要的，Das，你还记得吧？或者是类似的这些。我就是80年代初在新华书店买谁谁谁是冯至翻译或者谁翻译我都不在乎，就是想去找一些这样新出的书，然后再顺便再吃一个冰淇淋，再吃一个猪排。其实我还是一个小学生，然后是一个初中生，我只是想满足一些这样一个最基本的需求。那黄春明能够做的无非就是这样子，那我不认为他过去40年、30年有任何的变化，这就是我们现在所面临的，我们在80年代初一样的知识境况，啊。好的，我们现在进入另外一个话题呀、啊，就是请我们的编导准备一下新的这个标题啊，房地产的问题。房地产在全世界在某等程度上都是一等杠杆，通过这等杠杆呢，让贫富差距啊不至于那么的凝重。所以在美国啊，有商品房啊，也有政府的房，然后呢，税收的结构也非常的复杂。这能通过这种复杂的税收的结构呢，让富人啊，让住大房子的人啊，承担了更多的这个责任啊，让这个穷人啊，贫困的这个状况呢，能够得到某一等程度的缓解。你不能说解决所有的问题，美国现在贫富差距仍然很严重，但是在中国似乎的情况不是那么回事，对吧？那么，但是中国的领导人是不是试图在考虑？把这个房地产的结构变得更加复杂一点，能够通过房地产的杠杆呢，来实现所谓的共同致富这样一个目标。
啊，那么其中一个手段，那么也是通过这样一种手段来增加国家财政的税收，就是房地产税。那《华尔街日报》最近威廉林有一篇很令人这个惊讶的一篇报道，就是说呢，啊，这个习近平想极尽的推动这个房地产变革，增加这个房地产的地产税，然后呢，他请这个韩正呢来负责这个事情，结果韩正就告诉他不行，不行。那么通过这样一篇文章，是不是也显示出来习近平不是想干什么就干什么？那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注意到这篇报道。对，我们现在谈的问题其实是蛮大的问题，我不认为我们今天谈10分钟能够谈清楚这个问题。首先我们谈的问题当然是共同富裕背景啊，所谈的问题。共同富裕其实我们没好好的讨论过。共同富裕它是一个两面性的问题。我们简单的讲哈，我们今天的节目时间有限，我们简单讲，这有两面性的问题。两面性的问题，第一个，所有这些政策出台，我们过去大半年所看到的中国的这些巨变，实际上这在共同富裕的背景下，实际上都是为了它是一个基本的背景，是中国的贫富分化、收入不平等。那么这就是比如说我们所说的、我们所熟悉的 Blanco Milosevic 啊，他的大象曲线啊，所以一直在强调所谓揭示的，在中国加入全球化以来，那么特别是中国一直自己所说的所谓中等收入陷阱，这个是所谓的库兹涅夫曲线，这个 U 型曲线，就是说中国的这个收入 GDP 升高，国民收入财富升高，实际上最后陷入到越来越大的一个财富越来越大的一个贫富分化啊，越来越大的一个收入不平等，而且目前看起来，从美国来看，从过去的川普的选举，从中国目前来看，好像继续往前走，然后减少这种贫富差距都变得越来越困难。在这种情况下所出来的一个共同的背景，那么其实我很理解他出的背景不是，确实不是中国个别的问题，他真的是试图是在回应，寻找一个 solution。来解决这个库兹涅夫的这个 U 型曲线的一个问题，他想试图是解决这问题。这是第二。那么在这个整个大背景之下，我们看到是，我们看到，比如说阿里巴巴、腾讯，所有的整个中国的 private enterprises，他们都遭遇了很大的问题。这其实个人收入，在过去，这其实中产阶级确实承担很多很大的这个税收的收入。尽管中国的这个直接税，在中国的整个税收的比例当中是很低的，但实际上企业个人的税负，其实很多经济学家他们研究中国的这个经济活动者啊。它的税负相当高，那甚至世界最高，我觉得都不过分啊。那么在这个背景下，习试图想转向说对财富来征税，而不是对工资来征税，因为中国工资的这个负担，这个税的负担已经是世界上最高的，就好像。这比，比如说，巴菲特啊，我都无法考证说，巴菲特或者谁谁谁说的啊，美国多少个企业家，多少个大型企业家，他们每年所收的，他们每年所联邦政府所付的税，还不如他们的秘书，还不如说他们是一个普通人，每天喝的咖啡一杯星巴克的3美元付的税多税。那中国最大的财富，在过去40年。改革开放，我们第一个问题在谈过去40年改革开放所形成的最大财富是什么呢？其实就是房子，可能占了中国目前的中国财富总量现在有多少呢？可能占是中国 GDP 的30%，没有，我说中国财富总量，啊，财富总量啊。哦200万亿，大概是200万亿。当然有观众可以告诉我更准确的数字。
我大概记得，反正是大概是 GDP 的每年 GDP 的乘以10，或者是乘以更多啊，应该是大致的数字。那么房地产税基本上是对财富征税，对中国的目前的财富的存量征税，财富中国财富其实60%或者将近80%是以房地产的方式存在的。我觉得和平，您大致同意我这个看法吧？同志，我同意我这个判断吧。就中国的财富，主要还是以房地产方式来存对，在的，主是要的，因以，为中国对，没有这个基本上的这个经营杠杆来让你去让财富变得更有钱。美国就是主要是通过一个健康的股市，中国没有，中国没有健康的股市。中国因为没有健康的股市，老百姓没有钱去投的股市，同时没有健康的股市，造成中国的企业家必须跟银行贷款，而不是呢通过这个经营体系的赢得资金，这就造成了中国巨大的经营的黑洞。因为你只要是还想去贷款，那个里面猫腻就很多，对吧？如果你是通过一个经营的市场，美国的经营市场也是有问题，但是它也受到你应该的监管，而且它是比较公开的。所以中国是一个，所以有时候中国人很傲慢、很狂妄啊。有时候我们一争吵，实际上对于一个比较成熟的，基本上的市场经济的基本上的规则都没有，中国实际上30年连这样的东西都没有建立起来，一个股市都没有建立没起有，来，对，我们现在的财富并不是说建立在贵金属上面，不是说建立在，比如说梵高，或者说中国的这个八大山人的这些画的这些艺术品的基础上。而且其实这个时候我们说题外话，这个世界上财富就是所有这些不动产、动产都是过眼烟云。实际上，人类的财富其实它的载体其实就是100幅或者最多就1000幅，以梵高为代表的这些油画，对吧？那么剩下的财富是什么呢？贵金属，然后再加上房子，那还有虚拟的证券。那这个东西在中国为什么被低估？中国证券发展那么多年，为什么变得这么狭窄？我也不理解。这个动产，这个我也就不，为什么中国的公司那么奋斗那么多年，居然比例那么低？现在大家都承认，为什么中国的房子占了中国财富存量的60%以上？这是我不理解的事情。那么，但是这北京我相信很理解的事情。那么，他现在要克服，他现在要追求共同富裕，要克服一个所谓的财产税和工资税的一个差异问题，来解决一个共同富裕的问题。其实他的当然的下手就是从财产来征税，那么这是自然的。那么，所以在这意义上讲，我觉得真的不可避免，这是中国过去40年改革开放财富形成的一个分布，财富分布的一个必然的结果。因为中国的人是现在变得是最不值钱的，人相关的所有的人力资本以及相关的这些东西，它都无法计量，无法被保障。我们待会儿还谈的问题，马云他所代表的身家，他是1万亿吗？或者是10万亿？其实都不确定、不保障，在这种情况下，对他征税，我其实是政治风险是极高的，政治风险是极高的。在这意义上讲，中央政权能够征税的，能够调节贫富差距的，中央政权知道贫富差距的扩大，实际上就是中国过去2000年政治动乱的根源。那么能够解决的唯一问题就是对财富来征税。其实我这点我是蛮同意的，对财富来征税。那么，对财富征税，这很自然的，就是对财富的大头，它不是对艺术品，它不是对动产，它能够确定的就是对不动产，对占中国财富存量的60%，甚至以更高的房地产来征税，这是北京共同富裕的唯一的主要的方式。而且我现在看到的，它的房地产税率还相当高，跟我们所熟悉的，比如说和平，您对美国的房地产税很熟悉，各州我们知道这房地产税还是州的事务啊，它是州的这个征税，它州征房地产税，征房产税，它实际上是把这个事情是要返还
或者说是要弄到这个教育上面，这在这房地产税也好，教育方面都是州的事务，在德国，在欧洲其实也是大致这个教育都是州的事务，但是房地产税其实很少的象征性的很低一点的这个税，不重要的税，在美国是很重要的税，是蛮多的，在中国现在看到的这个税率，目前试行的一些地区试行的这些税率。其实蛮高，蛮吓人的。那么这个吓人的意义，它确实具有了一种共同富裕的这种所谓的共同富裕的一些调节的一种均贫富的一种这种相当，就是我们说一种，哦，我不能再讲了，它就是这么一种意义了。但这种意义，对对对，这种意义实际上决定了，我们就说它对中国财富的。一个最大量的一个最大存量的一个可征税的一个标的，来征一个财产税，这是可衡量的。这个多少房子、多少面积，多少怎么样、怎么等等等等，这是北京，这是各地方能够确定的，能够讨价还价，能够没什么多大问题的。这讨价还价的力度是最低的，是可以做的一个事情。那么试图是以征财富税。来缓解，或者说减少征工资税，其实中国的工资税是很高的，真正的中国的工资税很高的。换句话说，按劳分配，这个是来致富几乎是不可能的。那么现在实际上是按资，它实际上是来节制，按资分配来节制这一点。那么目前所能看到、所能解读的。就是在这一点上面，它是在中国最大的财富存量上面，试图来好好的来收一笔，这是它实现共同富裕的几乎的唯一的方式。好，我这个地方要请教您一下，就是威廉您的文章里面要展示一点，实际上地方对这个事情的反弹也是比较大的啊。那么老干部反弹也比较大，那么我们先不讲老干部怎么反弹，我们讲一讲地方性的问题啊，就是因为中国的财税制度是非常非常的不合理，使这个地方啊没办法在国家的税收的过程中间啊有一个比较好的由地方来。啊，开支，结果地方没有开支啊。那么我不知道你记不记得，在九十年代有两位啊，这个学者在耶鲁大学，一位是胡鞍钢，一位是王绍光，他们写了一个报告，就是国家能力嘛。他们就认为国家啊，一个政府，也就是中央政府应该有强大的能力啊。听说这个今年得到了这个赏识，而且呢，后来朱镕基10号就强化了中央的财税收入，但是地方上没有。税收啊，地方上没有税收，造成一个问题就是，他们只好去通过房地产的这么一个土地交易来得到这个收益。那如果你没有土地交易的话，那这个地方政府他怎么开支啊？地方债务也是现在这么一等严重，我不知道您对这方面有没有一些了解。当然有了解，但是我没有谈不上深入的研究。这个当然，我们做政治学说对中国政治做了解、做研究都必须了解的。这个通常我们会把它形容为这种所谓的中国式的准联邦主义，就是基于地方收入、基于这种财政上的一种所谓的分税制意义上所产生的一种分权，产生的一种准联邦主义的可能性。那么在分税，我们知道朱镕基时代的分税曾经给很多国内的学者一些幻想，最后我们也知道也破灭了，因为这种分税的结果并不是有利于地方，而是有利于中央，对吧？这个我相信很多所有的业内的人士都理解这一点，都了解这一点，我们不多谈。那么后来的房地产的变化确实是有利于地方，那么尤其是有利于地方的。党的干部，那这么党的干部把这种房地产的开发变成他的这种绩效的显现的一个指标，因为我们知道地产开发最后就成为地方的这种基础设施建设的一个金库，一个金额，Google 啊，对不起，这个 Goose 啊，对不起，Goose，那么变成一个额，那么这个额。下金蛋的鹅，目前实际上是因为我们现在所谈的
对房地产的打压，以及整个中央的集权进一步的收权，这个鹅这个金蛋，不仅这金蛋目前被越来越受到限制，这个鹅现在都无法下蛋了。现在我们看到了对房地产政策的限制，对房地产税的征收，其实我们看到这个鹅正在逐渐的死掉，这个故事正在逐渐的死掉，也就是我们过去十年所看到的中央和地方关系的一个变化，实际上是从房地产税，从中央和地方关系的变化，是逐渐的能够看到这一点。地方现在无法再以这种基础设施建设，再以靠房地产的基础设施建设，靠这些东西来表现他们的这种 performance， 这是一个最大的一个变化。那他们未来能够显现政绩的方式是什么呢？一方面他们只能是以一方面是在彻底的来终结这一点，来快速的终结这一点来显示，另外一方面他们只能是以所谓的气候变化，以绿色 GDP， 以这种非 GDP， 也就是绿色 GDP， 以其他的这些方式来显示他们的政绩，来讨取他们欢心，来讨取中央的欢心。那么这实际上是另外一层意义上的中央和地方的一个博弈，一个讨取欢心。那么在这意义上讲，房地产税的征收开征，在目前的这种集权体制下，也是不可避免，也是要加速。那么地方官员会加速的，这种以这种像甚至以公安官员，比如说傅政华、孙立军这种模式来加速征收，来表现，来体现自己这种对地产价格的控制，对财富的征税，来共地区的共同富裕。所以浙江，比如说我们知道，那么在未来也许甚至就是成为，也许会成为房地产税的一个我们自由派意义上的一个重灾区。不像山东山东当年是交另外一种税，另外一种财政上交，那么现在也许就另外一种方式来表忠心。那所有的这些税最后都可能会成为像法国大革命之前这种包税官意义上的一种革命的导火索，地方官员就是以这种房地产税的这种上缴的多少来争取欢心，最后造成官府与民间的纠纷冲突，乃至于危机甚至革命的一种温床。我们现在看到，我能够想象的真的是一种极其不可描述的一种未来，一种法国大革命，法国大革命，就我们说这个王岐山前辈，王岐山副主席在十年前反复教导我们的这个《旧制度与大革命》这本书所描绘的一种前夜，现在征税官的主体其实变成地方官僚，变成这种效忠中央的地方官僚。他把这个部分变成，这是真是很危险的、很可怕的一个东西，我也没法展开再谈了。我觉得我不能多谈一个词，多谈一句话，就是我们看到，就是王岐山这个王副主席十年前所很忧心忡忡所警告的这一切的一个序幕啊。好，我们再来讲我们今天的另外一个话题，就是这个马云到了香港，然后又到了西班牙，但是无论是香港和西班牙都有很多的报道啊，西班牙有西班牙媒体的报道，香港有香港的媒体的报道。我们知道西班牙也是一个马仔大国，不是马仔大国，狗仔大国，记者都很厉害，对吧？长炮很多啊，谁在海滩上游泳啊，他都可以拍出来。但是这次就是没有拍到马云，这是怎么回事？他为什么会又报道，但是又不露面？这是一等巧合吗？没有吧？我看到这个马云的那个游艇，那个豪华的游艇，
跟一条护卫舰规模一样大，有100多米长的那个游艇，豪华游艇停靠在那个西班牙的海岸边上。然后我还看到媒体上报道，他买了一个68欧元的一个塑像，一个小像，那么大一点的一个小像。当然，当然，其他照片我没看到，我还看到他打高尔夫。我不知道和平您看到没有啊？我看没到有他啊，打是高尔有夫的最新的照片照吗？片。有吗？对，我看到他有高尔夫的照片，我看到他到一个小商店买个纪念不品，不不，我看卖到他纪的念游品，我们艇，是看到了一个很胖的纪念品，啊，我们看到了，对，但一是个没胖看到子，人，我们一个就蛮知道。有欧洲的这个维纳斯的这个原始的维纳斯的这种印象的这种雕塑啊，很小的雕那个塑。暗示了这个。暗示了马云的心态，因为马云比较瘦嘛，人家就是说缺什么补什么，他就买一个比较胖的，呵呵，开玩笑，不是，这是一个原始维纳斯的一个意义。这个是我们要值得，我们下期节目可以仔细分析这个东西。我们用拉康的精神分析来分析它这个东西。其实我觉得不是瘦胖的问题，这是一个女性主义的一个视角，我们才能理解，马云为什么买这些东西，以及他背后。他所渴求的一种心理的安定，其实我看到的是马云的心理的一种极其的焦虑。他极其的焦虑，他才买了这么一个相当有母性意义、有维纳斯意义。这当然是传统维纳斯，不是说我们是通常理解的说那个断臂的维纳斯啊，那种维纳斯不是这意思，是传统的人类远古以来的这种我们在东方、在西方都能够发掘到的这种。有甚至崇拜意义上的这种维纳斯，那么其实我看到的焦虑就是马云对企业家的继承啊，对企业家的继承，对企业家的这种生命力的焦虑，我看到实际上是这一点，他那个雕塑我就看到的是这一点，这种对生命生殖能力的这种不是个人生殖能力，而是企业家资本的这种生殖能力，这种再生能力再生产。的一种焦虑，这是我看到的。然后，至于他之前，怎么样达成政治的交易，怎么样，然后到了香港，然后西班牙，然后做这样子一种轻松的旅游，我相信这都是一个巨大的政治交易之后的一个结果。然后他的一个不是刻意的，不是刻意的，而是。一个相当自然的一个精神状态的一个反应，就是对一个企业家阶级的再生产的一种焦虑，他买的雕像其实是一个企业家再生产的一个焦虑的一个体现，这是我们要理解他的低调的原因，对他的整个他对自己以及对中国的私营资本家、私营资产阶级。的再生产的焦虑，它不是对个人的所谓生命安全的焦虑。我觉得，就像我们过去节目我一直在谈的这个问题，不很严重。他个人生命没有问题，他不像人自强，不像其他人，没有什么问题。重要的是他对这个中国的私营资本、私营企业家的再生产 （reproduction） 在对于这个再生产的焦虑，这是中国未来的我们今天这题目所谈的一个主题。这个国体问题，中国的这个资本主义的问题，国家资本主义问题的如何延续的问题，和政治领导和政治体制的变化如何能够共存的一个关键的问题，这是他们的焦虑。我觉得这才是最关键。那当然，他不明白，他不理解，所以只能低调。而且是一个政治交易之后。我记得就是您在上一期和之前好像也讲过，就是马云未来的处理，当时还没有发生。你觉得他主要是呢要给企业家一种示范的这么一种表示。那事实好像现在是这样的，但是不仅是人之强，最近好像北京在很多方面还是展示了某一种似乎。跟社会不能说是和解吧，有一点某一点气氛出来，就是说我们不会把你们完全整死，你们还可以有空间。你觉得这种感觉对吗？
啊？对，我觉得是对的，那没有错的，就是中国特色资本主义或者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就是这意思，就是，市场经济还是要搞，那么市场经济这些带头人当然不会弄死，任志强不一样啊，他是另外一种角色，他是要送中人府的角色，你理解我的意思吧？理解对，中人府，对。对，那人但是这个马云。还有这个 Polymer，那个马化腾，他们意义是不一样的啊。他们还是代表着私营企业家，代表着中国无数曾经无数的青年人幻想的这种成功奋斗的模范。那这跟任志强还是有所区别的，这是北京看得很清楚的，所以他们不会轻易对他们采取一些所谓的这个极端措施，他们也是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或者中国特色资本主义的一个基石，在未来也会无限期的延长下去。现在只是要驯服他们好，time 的，name 就是驯服他们，驯服他们。那么在这意义上讲，他们担心的其实确实不是这个您刚才所说的这些问题。当然他们会很好，没问题，但是他们的焦虑是在于他们的下一代，在于他们的这个小马云、小马化腾、小的这些东西如何能够孵化出来，如何能够成长出来，这就是我们所说的资产阶级的再生产，以及资产阶级再生产当中所涉及到的这个资产阶级革命的问题，就是我们所谈的1789年法国大革命所面临的一些基本的问题，所谓资产阶级要争取政治代表权。但实际上是被现在，被突然，在当年还有三个代表所承认，但现在突然被说你们不要去介入政治，不要谈政治，不要搞政治，这是一个对资本家再生产、资产阶级再生产最致命的一个问题，就是资本家再生产、资产阶级再生产一定要搞政治，一定要政治表达，一定要政治代表。但是他们现在最大的忧虑其实就在这里，不是他子女的问题，而是一个政治代表的问题，这才是最关键的。所以通过一个维纳斯来代表，通过一种富豪的生活方式来代表，但是又无法来代表。所以这是一个特别悖论、特别矛盾的事情。所以他还只能是继续以他的人身自由去到香港、到西班牙、到马尤卡，其实那些地方我都很熟悉，我都去过，他们去的地方我也去过啊。我只是一个 nobody，对。我对欧洲、对那些地方都去过，我普通老百姓，我们在很平等的一个社会市场经济情况下，我们都能去享受。但是在对中国人来讲，对现在过去2年疫情来讲，其实去这么享受是相当奢侈、相当特权的一个事情，相当恩赐的事情。所以在这意义上讲，这个是一个政治问题，所有人都在思考中国的政治向何处去，啊。好的，谢谢。我在做节目的时候，今天没有催你了啊，没有这个赶了。但是我刚才听到了一点声音，好像你的后面有猫叫，是你养猫吗？是我有三只猫，对，它们一直在周围在绕，对我很不耐烦，就是您这节目做太长了啊。这一次不是我催你啊，是猫在催，不知道你们在讲什么啊。啰啰嗦嗦，啰啰嗦嗦，又讲了1个多小时。OK，开玩笑。下一次如果有机会的话，你把猫展示出来一下，怎么样 好，？OK，好，我们今天特别的感谢吴强博士啊。吴强博士的这个节目是我们很多观众所期待的节目，但是吴强博士还有一个节目，大家别忘了，那个节目是比较枯燥的啊，因为没有我在旁边开开玩笑。那个节目是啊，政治学的基础知识。但是我们经常讨论政治问题，而且中国人基本上属于政治动物。如果你没有一点基础性的知识啊，有时候讨论起来不知道从何说起。所以以后讨论政治问题啊，先学一下吴强博士的这个，听听他的节目，在明镜电视频道。好的，这一次感谢吴强博士，感谢我们的编导，感谢我们的观众，再见。感谢和平，感谢各位明镜的观众，大家再见。谢谢您收看《明镜火拍》，敬请您点赞、订阅、打开小铃铛并。